啤酒鸭按我的方法炒，又香又辣，好吃到舔手指。油热下，新鲜鸭肉慢慢炒至表面金黄，放料酒和屏幕上的配料炒香，然后放蚝油、胡椒粉、酱油、生抽、鸡精、盐翻炒均匀，倒入一瓶啤酒，盖盖焖15分钟，剪出所有配料，下小米辣炒出辣香味，最后放蒜苗叶翻炒均匀即可。喜欢记得点赞收藏。